我们在现场有一位关心台湾未来民主发展的老先生，他想要为我们讲几句话，我们一起掌声欢迎他。在座的所有的关心台湾的青年朋友，以及所有台湾的乡亲，大家好！今天我抱着一个非常兴奋，也非常期望的心情来到这个地方。我看到我们在坐在现场的这些青年朋友，让我有对台湾一股希望，你说是不是？把我们昨天晚上看到台湾总统府前面70万人民走出来的时候，我的心那个时候我都流下了感动的眼泪，因为我看到我们的台湾的希望已经生出来了。这群少年人实在让我真钦佩，因为因的地位、因有勇气、因更加要紧的，因都疼台湾的心，他们有台湾的心，我相信咱这边对台湾出来所有的台湾人民，咱甲台湾的这些少年朋友，甲台湾这些兄弟姊妹同款，咱有一个疼台湾的心，咱无爱让台湾成做一个暴力的国家，对不对？所以在这所在，我第一个，我要感谢我们在洛杉矶所有的年轻朋友，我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的勇气，以及谢谢你们爱台湾的心，我们一起为爱台湾的心来鼓掌，好不好？我今天头上绑的这一条，我想大家的印象从这两个礼拜来所看到的都是非常的熟悉，是不是？里面所写的是什么？捍卫民主，反对黑箱，捍卫民主，反对黑箱，退回胡帽，对，咱是爱一个清明的一个政府，咱不要一个乌箱的政府，咱知道民主是一个最宝贵的一个资产，咱一定要坚持在民主的这个基础里面，咱为了台湾的民主，咱要坚持国家的暴力。我们为了台湾的民主，我们要谴责国家的暴力。咱看在顶礼拜第三的时阵，在行政院的那一幕，我流下了多少的眼泪？我相信其他爱台湾、许许多多的台湾人，同样流落着真感动、真不甘、真覆盖的目屎，对不对？ Yeah! 那我们这个愤慨，我们要希望怎么样？我们希望能够将这个愤慨形成一股力量，这一股力量就是台湾的希望，这一股力量要来自所有的嘉义人、嘉义少年朋友、嘉义少年人。我伫昨暝，我一直看台湾的电视，看到早起4点，就是台�湾晚上7点钟要被大家解散的时候，
那个时候我流下了感动的眼泪，因为林非凡同学底下说过的，伊讲这一场的抗争，这一场的活动，一切的成功，一切的荣耀，归于所有的台湾人，不是林非凡，不是陈伟霆，都是为了所有的台湾人。我想这个是台湾噩梦的开始，也是台湾噩梦让我们通恶露的所在。大家为了林非凡鼓掌再鼓掌。台湾这么可爱，台湾是咱的母亲，台湾是咱的母亲，台湾是咱出世的所在，台湾也是咱的威武的所在，是不是啊？是。台湾，咱还有真多咱的乡亲，真多咱的亲人，也有真多咱要留恋的所在，所以这块绝对袂使放弃，这块绝对爱用故事，绝对用咱的生命共同来捍卫咱的台湾，好唔好？好。最后，我要伫遮感谢海外洛杉矶这些少年人，因为有恁，咱就有希望。因为有恁，咱用要发起的这股力量，就搁再搁一摆来挥动起来。为着你，我再一次多谢咱所有的少年朋友，感谢恁，多谢恁对台湾的疼，感谢，感谢。